基督徒还有一种最奇妙的喜乐，就是为义受逼迫而有的喜乐。那为义受逼迫是很痛苦的经历，但为义受逼迫，耶稣基督说你们应当欢喜快乐。受逼迫的人有什么喜乐可言呢？逼迫是一个感受，逼迫是一个经历，但是为义受逼迫是背后的原因。这样呢，你就因为你有一个正确的、合理的、神心里中间所喜悦的那些原因产生喜乐，而这个喜乐就超越了你的肉身受逼迫，你在地上受人毁谤，你在你的环境中间被人诋毁、被人侮辱、被人轻看、被人藐视、被人糟蹋的那个经历，更超越的一个地位。感谢上帝。